我回来啦，那我刚才去，先用它，又用涂抹了一遍，然后用洗面奶洗了个脸，然后回来之后呢，我又用 Becca 的 primer 上了一层，然后画了眉毛。那第二次用这个 primer，我才发现说这个紫颜色哦，它其实是一个紫颜色的 shimmer，就是那种小细闪，不知道你看不看到？因为我手上还有残留，好像看不太出来。那这样比起来的话，我是真的会更喜欢 Tatcha 的这个 Silk Canvas 这个 primer，因为它是真的就是 cream facial cream 的质地，然后完全不会油，然后它也有提亮效果，但它的提亮效果不是靠这种细闪的硬拉的，靠灯光来提亮，它是就润泽的更白一些的那种，更好的肤况，有一种更有自然的光泽感吧。所以这两个比较下来，我会更喜欢 Tatcha 这个 primer。那这个卸妆的呢，我觉得我对它的 expectation 可能太高了。我以为它会是非常 effortless，就随便一抹一洗脸就干净了，但不是，是要下一些功夫的，就是可能要大量的沾取，然后上去之后要真的 massage into your pores，然后再清洗它才会干净。所以是可以达到干净的效果的，清洗毛孔的效果。像我刚才差不多上了。涂了4、5次吧，再加洗面奶，我觉得我的毛孔才干净，而且它加上它那么油，所以我相信不是所有人都会喜欢这么油的产品。那第二个妆我就用这个 CC cream 啦，我打算直接用手，它上面是写是full coverage color correcting，听起来就是很梦幻的一瓶，就是大家想要的，还有防晒 SPF 50 plus，希望不要太白。我现在上完它了，那我按压，它真的是延展性非常好，那一点点就可以涂很多了，所以我觉得我刚才挤太多了，可能一个 pump 就够涂全脸了，我手上还剩这么多，擦掉。那它上脸呢，会感觉得到有那么一点点的油油的，然后可能我现在今天这里的皮肤状态真的不太好，所以它这一块依然也有点起皮，但是我会觉得，它和那个 Huda 这个比起来，就明显的感觉它里面更滋润一些吧。那现在看起来是 OK 的这个颜色，也不会太白。那为了省时间，我就不再上什么 contour 啊那些，我就不弄了。然后我只稍微再上一点 blush，还是一样的那个 orgasm。我比较喜欢用 brush 上出来的效果。OK，一点点就 OK，提点气色。最后是这个 Bobbi Brown 的五花肉高光，那还是用同一个 brush 吧，觉得应该没所谓吧？看不出来，这有沾血到吗？感觉用这个 brush 完全没有沾取上来。那我用这个比较干净一点的美妆蛋来试试看。OK，美妆蛋就有。换一个 brush 试试看，这个 brush 也可以沾取上来。我觉得用这种 brush 上它会更好，我会更喜欢这个效果。那不知道是不是因为我这一块里面都是肥肉哦，都是这个白颜色，它应该是一个有带一点粉色的高光才对。但是因为我都是肥肉，所以我觉得我刷起来它基本上就是一个白颜色的高光，完全看不出来任何粉色。然后如果你细看，在这个灯光下可能看不出来，但是如果你细看它的话，其实它是里面是有细细的小小的那种细闪的颗粒在的，是如果你离很近是看得到哦。对，它叫 pink glow 嘛，所以我这一块擦起来完全没有 pink，完全是白的。那如果你是想找一点带微微粉红色的高光，说实话，比较起来，我会更喜欢我手上这款 Becca 的这个 Pro Glow 这一个，它就是擦起来就是一个真正的粉带粉色，就看得出来有一点粉粉嫩嫩的那种
高光，然后它涂上脸的就完全不会有细散的亮片感，它是一个水光感非常自然润泽的一个高光，带粉色的高光效果。所以如果你是，因为它叫 Pink Glow 嘛，如果你是冲着带有那么一点点粉红色但是又是很清透自然的一个高光效果的话，两个比较起来，我个人会更喜欢 Becca 这一个 Pro Glow 这一个。说不定啦，如果你买到的那一颗里面那个瘦肉红色的地方多一点，说不定它就会更粉一些吧。但是这一个是真的看得出来有细散的颗粒在的，那是我之前没有 expect。 那我刚才又去厕所就是普通的灯光下看了一下这个防堆对 foundation 的效果，就是这个 CC 的，我觉得我没有很喜欢，因为我没有很喜欢，我觉得也不完全是它的原因，我觉得我刚才真的下手太重，因为不知道该涂多少，我涂太多了，所以变得很厚重，那个 foundation 的感觉就是明显的看得出是有擦 foundation 的那种感觉，所以说我涂太多了，那是我的错误。然后再就是看起来就是因为涂太多了，所以就是 T 字部位就变得那个有点卡纹啊，或者那种比较不太自然的那种效果就出现了吧。所以这样第一次 first impression 下来，没有我想象中好用。然后我眉毛这边刚才涂 foundation 的时候有弄掉一些，所以我现在先补一下眉毛。那我用的是 Benefit 的这个5号色。OK， 眉毛补好了，那接下来就是塔勒眼影。那它里面最吸引我的呢，就是这个两个颜色，这个紫色和这个玫红色。我先用这个粉的比较粉的颜色呢打个底。然后接下来用这个玫红色呢刷眼尾的加深。哇，它好好沾取哦，超显色。换一个刷子晕一下。接下来是这个紫色啦，我觉得这个紫色是美的，我对这个粉色也蛮好奇的，上一点点。加了一点那个粉色在中间，最后用这个亮色呢做提亮眼下的提亮好了。 OK， 我眼影画完了，我是蛮喜欢这一盘的，它比我 expect 要更好用，它的颜色呢都非常美，就我用的那几个颜色，并且非常好沾取，以及很好晕染，所以就是还蛮 easy 就可以画出一个眼妆的，然后颜色也都很实用，所以是很满意，很满意这一盘。这一盘里面不是这个紫色很美吗？那其实我有 Colourpop 这个 Sailor Moon 这一盘里面也有一个非常漂亮的紫颜色，然后我想来刷色对比看看，因为我觉得我之前用这个颜色，我觉得它实在太美了，所以我想来比较看看。好，先这个颜色，然后这个，这两个颜色是不是非常接近啊？我几乎看不出来它们有任何不一样。这是那个 Visor 里面那个紫色，然后这是 Colourpop Sailor Moon 那一盘那个紫色，我觉得这两个紫色是几乎就是不是几乎就是一模模一样样啊，这两个颜色完全一样吧，不愧是我喜欢的紫颜色，买到一起去了。那我还想讲一下我刚才用的刷具哦，我买的是 Colourpop 的一套刷具，一整套，就是眼睛的脸的都有，然后一共是$40美金，然后我在打折的时候买的，所以更便宜。那它其中的一支，这个E18这一支，是我现在最爱的 Eyeshadow Brush， 就是它的毛是这种蓬蓬松松的，所以就非常好沾取，
并且很好晕染，就是哇，绝了！这一支 eyeshadow brush。那我之前有买 Sephora 的一整套 brush，然后就是 Sephora 本身那个牌子就是 Sephora 自己牌子的一套 brush，然后我有买那个 Morphe 的一套 brush，然后我还有买 ColourPop 的一套 brush。那三个比较起来哦。我最喜欢的是 ColourPop 的这一套 brush，因为它的毛是最软最舒服的。Morphe 那一套里面会有一些毛会刺刺的、硬硬的，有点不舒服用起来，所以 ColourPop 这个就完全不会，每一支都非常柔软、非常舒服。而且我觉得这样三套比较下来，ColourPop 这一套里面的每一个刷具就是都很好用，就是它很好的一个搭配，就感觉每一支。都很实用的一套搭配，像 Morphe 或者Sephora 里面有一些 brush 里面，我就觉得说，我可能用不到那些 brush，那这个里面就觉得每一支都很好用，都有它的用处，所以三套比较下来，我是真的觉得 ColourPop 这一套是我最推荐、最喜爱的。好，那接下来我会用同样的步骤把我眼线赶快画好，一会儿见。那我的眼线画好啦，眼妆就是这个样子。好，接下来是。Carina Star，我好期待这个口红哦，感觉它会很美。我觉得它是个还蛮年轻活泼的珊瑚橘色口红。我可能又得要适应一回，这刚上唇。我没有觉得很美、很心动的感觉。过一会儿看我会不会对它改观，是不是又是那种越看越喜欢的颜色？它有等它 settle 之后，它就没有那么 pastel 了，然后颜色会更深一点点，然后就觉得和整个妆面就变得很搭哎，然后就我喜欢，是真的好喜欢。接下来我打算试这个，第一个，第二个。第三个，Anyway，这个颜色是我最好奇的，所以我直接涂它。这个也是有小细闪，感觉和那个 Fenty Glow 还蛮像的。说实话，我对他们有点小失望，因为我本来以为，你看他们这种 glitter，我以为是涂完以后我的嘴唇会那种闪出外太空巨闪。但其实不是哎，他们还蛮适合日常使用的，都是那种小细闪，所以做像这种 topper 用的时候呢，把它们当 topper 用的时候呢，就感觉还蛮合理的，就好像还蛮日常用的感觉。那这两支等一下再试。好，现在第二个妆面画好啦。好，接下来还剩这盘眼影呢，还记得吗？第一个开箱的眼影盘。那我就打算直接把我的眼妆卸掉，然后呢，用它画球球的，那个球球有介绍过的奶油果妆和蜂蜜焦糖妆，是这样吗？我不记得。好，那我先把眼妆卸掉，一会儿见。我的眼妆已经卸好了，那我刚才忘了做第二个妆的第二个 look 的一个小总结了。那从刚才用的产品里面，我非常喜欢这个 eyeshadow 这个。Rose Palette，我觉得这是以后的我可能旅行必备吧，真的很好用，而且这么小，就是很喜欢。那这个 Carina Star 这个颜色真的涂上去，刚涂上去有点太 pastel，我没有那么喜欢。但是过一会等它 settle 之后呢，就很漂亮，很显年轻活力的一个颜色，很喜欢。所以我打算接下来把另外三支我有兴趣的颜色，Black Friday 把它们也买回来。那这个 Bobbi Brown 这个五花肉高光。我没有很喜欢，我有点小失望，因为它的价钱真的不便宜，我觉得非常贵。这个高光，那这么贵的高光，它出来的妆效完全没有高级感，也可能是我这一块是真的瘦肉太少了，或者怎么样吧。反正它这种带一点点细闪的感觉，就还蛮显毛孔，没有觉得让皮肤看起来更好，所以失望。然后之前忘记讲了，就是这一盘就是Sailor Moon 这一盘，ColourPop 这一盘，很多我看很多 YouTuber 都说它的配色怎么不适合日常使用啊，什么
就是比较夸张，但其实我之前有用，我觉得它是完全可以画出日常妆的，只是它里面确实有 pastel 这种比较跳色的颜色，就下面这四个颜色，但它上面其实是有那种比较日常颜色的，所以搭配起来只要不把这 pastel 这种跳色涂满眼睛，而是用这种日常颜色来搭配使用的话，像这样竖着这三个颜色，就完完全全可以打造出日常妆的。所以，我是真的很喜欢这一盘，我觉得它的颜色又很特别，然后那个紫色又那么的美，然后它的壳子又这么可爱，这个，所以就是很喜欢的一盘眼影。好，接下来我就要来挑战之前没有画过的奶油果妆和蜂蜜焦糖妆。我刚才在换妆的途中，我已经有刷过几个色了，然后我也重新看了一遍那个球球的视频。基本上，奶油果妆只用得到两个颜色，一个就是这个姜黄色，一个就是这个嫩嫩的奶油果绿色。继续用我最爱的 eyeshadow brush，蘸取姜黄色。然后上眼，整个眼皮，好显色哦，就沾了一点点，轻轻，就完全上色了。下眼皮我也给它画上这个姜黄色，拿一个大一点的 brush，这是 Morphe 的122，把边围周围晕染。看会不会夸张？我是真的没有画过这样的颜色，我平常都还蛮日常妆的，就粉粉、橘橘、紫紫、大地色系，基本上就这样。应该是我第一次用到姜黄这个颜色。OK，第一步就这样。第二步呢，就是把这个嫩嫩的奶油果绿色呢，直接用手蘸取好。然后上在眼睛中间的位置，然后上下都给它上上去。我觉得这个绿油不是很够绿，有点不够绿，所以我打算再叠加一点旁边这个绿色，稍微深一点点的绿色加在这。这样就比较明显了，这个绿色。眼影的部分基本上就这样，然后我现在来把眼线给画上。我画上眼线了，那我还要把眉毛改用这个一号色，也是 Benefit 家的，改淡一些，因为我觉得这个眼妆非常胖嘛，那眉毛就不要太黑，跟它撞在一起就会觉得很突兀。我想要用这里面这个很绿很绿的这个绿颜色，加一点在眼线上面，这是我乱加的，好不好看两说，反正我就想加，管他的。这是 Sephora 一套 brush 里面的一个 eyeliner brush 的，哇，这个绿好显色，好美哦！有看到吗？好好看，那个绿也太好看了吧！我超级喜欢这种孔雀绿色的，我有毛衣就是这个颜色。我还曾经穿着这个孔雀绿的毛衣去做了一套孔雀绿的指甲，然后那个做指甲的小姐姐就说：“诶。”你做的指甲和你的毛衣是一个颜色的，没有错，因为我就很爱这个颜色。天哪，好好看的绿色哦，太喜欢了。喜欢喜欢喜欢，快好了，成功。然后呢，我要把我的嘴唇卸掉，因为记得还有这两只吗？准备用这一只，叫 Nuna Bronze。哇哦，你有看到吗？看得到吗？哇哦，这个颜色好特别哦！我觉得我从来没有看过这种颜色。
这个颜色真的还蛮 Lunar New Year，就是还蛮中国过年喜庆的那种红色的感觉。然后它有特别粘稠，比刚才这一只要粘稠非常多，上到嘴巴上都会有那种黏黏的感觉。但这个颜色也太美了吧！有一种金属感，我真的没有看过这种颜色，好美，就金属感，好看，好好看。那在瓶子里面是这个样子的。好，那我现在把眼睛和嘴巴再卸掉，然后最后一个，蜂蜜焦糖妆就结束了。最后的蜂蜜焦糖妆，那蜂蜜焦糖妆，我看球球主要就是用黄色。橘色以及灰色来做一个搭配的晕染，用这个小刷刷，先黄色，只涂前半部分，用这个黄色，然后再用一个橘色，接着刚才黄色的地方添加。最后呢，用一个银色，银色画眼尾的，然后现在有三个不一样颜色之后呢，拿一个晕染刷，然后把它们融合在一起，这样。然后把三个颜色晕染在一起就可以了。然后我把眼线画上，我画了一条细细的眼线。然后之后呢，再用这个银灰色，在眼尾和眼头稍微再加一点。然后呢，我看它还有下眼线也稍微有涂一些，接近睫毛根部的位置。我想再把眼线加强一点。OK，眼妆这个样子就可以啦。是不是也很容易呢？没有特别困难的一个眼妆。最后是最后剩的这一支 lip gloss，这支叫 Flash Six。这个颜色也还不错，感觉都试完啦。这样试下来呢，我是真的非常喜欢这盘 Metropolis Palette，是我手上比较不一样的一盘 eyeshadow，所以。非常喜欢它的配色，真的很特别，所以就可以尝试一些以往没有画过的一些妆容，这样就好好玩哦，好喜欢。那这三支小的 mini size 的那个 Pamacrest Lip Gloss 的话呢，三支里面我最喜欢的是这个 Nuna Bronze 这个颜色，然后它最粘稠的也是这个颜色，这两支都没有它粘稠。那我觉得我最喜欢这个颜色，是因为我觉得它最特别。像另外这两个颜色，Pale Fire Nectar and Flash Six 呢，我觉得这两个颜色很多 lip gloss 的，很多 drugstore 的，很多开价 drugstore 的 lip gloss 都可以找到取代替代品，所以就感觉没有必要花钱买他家的，你知道，他家毕竟比较贵。就是这个样子啦，那我们下次见，拜拜。Ha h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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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ha